今天我们吃个锅灰牛肝，嗯，嗯，看这锅灰，锅灰均匀的抹上，哥，我帮你，嗯，锅灰可是百草灰呀，它入味儿，烤出来特别好吃。咦，好好的牛肝被你们弄成啥样了？黑不溜秋。这块有苍蝇，做出来可好吃了这个。啊、哥，我去点火，嗯，看这牛肝现在黑的发亮呢嗯，这可够黑呀，跟锅底、嗯、一样黑了。嗯。 哦，包好了。哎，好嘞，放进去。嗯。哎呀，抹汤埋上。嗯。烤它一个半小时。嗯。锅灰、嗯、牛肝熟了。哎，我给你看看。嗯，这么黑，我可不吃。吃我的牛肝吧？这么大的牛肝变成了这么小，而且把上边的灰都咔嚓掉。开始切牛肝，就这样切。嗯。 看这个表面挺硬，但是里边嫩，就这样大块切。好了，装盘嗯，好嘞，就嗯，我们的光辉牛肝再撒上这个蘸料，味道肯定没治了。 可以吃了，来吧，苏亚弟弟。嗯，嗯，这不着可大拇指呀，哥。我试试。嗯，不错，非常适合我的味。哥，我自己来。嗯，嗯，感觉上来了。 嗯，外边脆里，里里边嫩。嗯，这味道可真没儿了。姐夫，嗯、没想到这锅盔牛肝这么好吃。嗯，我爱吃的多，多吃，多吃。嗯，这味道嘎嘣都,都不知道 我做的这个锅盔牛肝，我的弟弟、小姨子他们特别爱吃，这不挺好吗？